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刘老板。本期周里周气为大家带来 Purple Potato 紫薯轴，来自 Arex Keyboard， 店铺 Arex Keeps 现货发售。外壳轴心的材质全都是 POM， 即便是提前段落，也无法阻挡自润滑的脚步。18毫米的弹簧长度， 63.5 克的触底力度，仿佛在向你倾诉，它按起来真的很舒服。Arex Keyboard 是爸爸，妈妈是老牌轴厂凯华，两者结合诞生了它。第一眼你可能会想到灭霸，但是看到灭霸你想要干它，看到紫薯你只想把它带回家。 4.5 元每颗的售价，它无法在你的指尖弹出盛夏，也抚平不了回忆留下的疤，但是可以让你感受到它独特且有趣的段落圆滑。加长弹簧回弹有力，全 POM 材质揭开了声音悦耳的神秘，让它成为你的生产力，每天在一起也不会觉得腻。4毫米的按压行程返璞归真，每一次按下都感受到踏实和沉稳，提键大段落感清晰且圆润，日常使用也不会让你的手指疼。细致的长刃帮我们干掉了烦人的杂声，只留下了干净的咔嗒声。它仿佛想问问你们，一生只爱一个人，点赞关注成不成？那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请不要忘了点点关注。咱们下个视频见。